有人检举李光明先生涉嫌贩售医生癌的仿冒，抓起来！钟天琪，你想要报复的人是我，为什么要对付我舅舅？你舅舅不按你提的，是不是有位缪斯女神？如果真的有这个人的话，你把他一起带来吧。只要有那张签名的手稿，就能证明仲夏夜之心不是桑德斯的仿冒品。你带妮妮找他，然后让妮妮扮成他的孩子，引开他的注意，然后你趁机把那张手稿给找出来。你今年几岁？五岁。阿信。今天你守着，我今天这件找就是这样。世界上独一无二的项链在仲董事长身上，我的爸爸难道是他？告诉我实话，你不是因为不想见我，狠心的把我哥哥丢在路边，见死不救？干什么？我已经拿到手稿了，你最好赶快放了阿星的舅舅，要不然你等着吃官司吧。确定你拿到手稿是原稿吗？这不是我的手稿。现在呢，我只要打一通电话给警察，就立刻从家喻户晓的大明星变成窃盗共同犯。两条路，李光明去坐牢，第二条你代替他去。对不起，我错了。明天早上9点，我会带光明回去，只要你答应我做一件事情。要告就让他告。夏之星，明天9点是你补偿我最后一次机会。为什么对我那么不公平？仲天琪什么都有，包括我最渴望的父爱，而我却一无所有。你在想什么？没什么。对付仲天琪的事情到此为止。我走了，谁来帮你啊？仲天琪以前也曾经这样子保护过我。我跟他这么像啊？那我会不会也跟他一样喜欢上同一个女人啊？总之，只要是仲天琪那家伙喜欢的东西，我通通都要抢过来。夺走他心爱的东西，就是对付那个被老爸宠坏的家伙最好的惩罚。什么心爱的东西？才不是我嘞！就算是好了，那也是很久以前。仲天琪，你真像一个被爸爸宠坏的小孩。就算这样，也比一个富不强出身的三流艺人好吧。私生子，仲天琪，任何人都可以这样说我，只有你。没有资格批评我。喂 ，George， Catherine 回国了。大哥，我已经在泰国找到当年那个外面的女人为你生下的儿子，不久前。才从感化院出来，大哥，我准备照顾他，并且为他制造机会，让他走出去望人生。美中，我想知道他的消息，
就算他出现在我的面前，也绝对绝对不会认同。志颖当一善的代言人，为的就是要拉近他们兄弟之间的距离。现在为了这个女人，天启撤销了志颖的代言，我之前的努力不都白费了吗 ？Catherine， 为什么不干脆告诉志颖真相呢？我们不应该一直骗他，让他以为自己是富不祥的小孩。告诉他什么真相？告诉他，他跟他母亲的存在被众家隐瞒，当成丑闻的对象。他那条最宝贵的项链是众位用来打发他们母子俩用的，我能说得出口吗？都是长得太残忍了，明知道自己的儿子流落街头，还是袖手旁观吗？我可将我嫂嫂的死怪罪在他们母子身上，他认为这是他人生中的污点，而且是杀害他妻子的元凶。是仲家欠这个孩子太多，所以我才尽力的补偿他呀。可是为了要维护仲家的声誉，这样子欺骗他，万一有一天他知道了，我怕他也不会原谅你的。天启跟志颖两人的个性很像，对事情的看法不是爱就是恨。但是志颖毕竟是天启世上唯一的手足了，所以我才希望借由这一次代言合作的机会，能够让他们现在事业上成为合作的伙伴，未来成为朋友。才多久没见，你就把我忘得一干二净？我问你是谁？你还要玩呢？好好好，我投降。我就是那个把你从感化院接出来的长腿姑姑，那个你刷卡我买单的金主。那你猜猜我是谁啊？你是一善二小姐，仲威的亲妹妹，仲天启的亲姑姑。跟我到底什么关系？你对我好是因为同情还是愧疚？韩志颖，你不要闹。我脸皮有没有进步？入戏上连你们都骗了。Welcome back！ 你刚刚在演戏啊？是啊，我刚才看电影偷学了几句经典对白，我觉得我演的比那个男主角还要更好。你跟我出去走走，你差点吓死我。听说你跟天启见过面啦，感觉怎么样？我们挺像的。怎么说？例如看不顺眼的绝不留情，看得上眼的绝不放手，对于背叛跟欺骗绝不原谅。这么说你们一定很合得来了。
就是因为太像，所以注定不对盘吧。我的代言合约被解除，我被仲天齐一脚踹下地狱，我现在正在地狱的边缘摇摇欲坠呢。你很危险，你快回来啊！你真的要我回来？如果我回来，让仲天齐下地狱，你也无所谓。没这么严重吧？明天猫博的执行长会回来跟天齐谈增资合作案，这对伊善很重要，也是天齐父亲生前的心愿。你跟我一起去，我帮你把误会跟天齐解释清楚，把代言拿回来。听起来好像很重要，那我一定要参加喽。仲威生前的心愿，搞砸他，应该很有趣吧？哥，我今天终于替你讨回公道了。我让夏之行恐惧地跪在我的面前。吴嫂，你也来喝一杯吧，今晚啊，真是开心。少爷，你说你开心，可是你看起来一点都不快乐。哎，谁说我不快乐？我今天惩罚那个害死我哥的凶手，我怎么会不快乐呢？少爷，可是你脸上并没有任何的笑容啊。如果大少爷还在，他一定不忍心看到你因为他变成这样。我明天一早就到明日香帮你找答案。哥，谢谢你帮我，为了你我一定会乖乖回医院上班。不用了，你有这份好心就够了。这个家总要有一个人追求梦想，快乐的活着，快乐的活着。哥，这五年来我过得一点都不快乐，我得到我苦苦追求的一切，却还这么痛苦。我真的做错了吗？可以放过夏之心吗？仲天齐，就让我留在轮回的边缘，等一道。对不起，我错了。哥，仇恨禁锢了我五年，如果选择放手，我是不是会比较快乐？我说，仲总经理啊，
你这次怎么会那么轻易的把我放回来啊？是不是你跟阿星和好了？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哎，聘金你要给多少？哎，我们阿星条件可是很好的，追她的可不少哎。可是啊，只有我知道，心里面呢，她还是只有你一个人。哎，我说你现在孤家寡人了，你忘记了我们阿星吗？啊？我说错话了吗？阿星，那个盗画人到底会不会把舅公载回来？应该会吧，他保证9点把舅公送回来，应该会说到做到。这是教训你以后坐我的车话不要那么多。舅公，我好想你啊！你，舅公也想你啊！我已经说到做到了，把你舅舅给放了，你跟我走吧。哎，阿信，你为什么要把我放回来？你竟然把字给卖掉了！你为什么要这样对待自己呢？我跟你说，钟天齐，我们穷归穷，但毕竟是一家人，我不眼睁睁啊看着你欺负阿信的。你有种的话，你再把我抓去关了，来啊！舅公，你年纪大了，身体一定撑不住。我年纪小，而且未满18岁，我还可以减刑，关我还不见划算。我让你带走。哎，你这胡说八道些什么啊？我说的没错啊。闭嘴。够了，你放心吧，我只是带他去一个地方，今天晚上一定送他回来。去哪里？你待会儿就知道了。刚刚舅舅跟妮妮只是想保护我，不是真的有不好的意思，你别生气。我没有生气，你不用紧张。维护自己的家人并没有错，换作是我，我也会这么做的。嗯？干嘛这样一直看着我？今天好有人性哦，没想到你会认同我。你的手已经好了？复健了1年才慢慢恢复，只要不要再赛车就好了。你不必再跟我说什么抱歉之类的话，我已经不想听了。谢谢。在花园中举行，预计12点开始，请您先到客房休息。这位小姐是？哦，我的女伴夏小姐。夏小姐你好。什么女伴啊？你到底带我来干什么？你管这么多做什么？跟我走就是了。请这边走。进去啊！
把衣服换上。要不然你要这个样子参加午宴啊？你带我来这里是为了要陪你参加午宴。不然呢？赶快换上吧。不用比了，这是你的 size， 我还记得。我去换件衣服。哦，对了，提醒你，这里可是门禁森严招待所，你可不要闯祸。知道了，我又不是小学生。Catch the living goat. Quickly, quickly, please help me catch it. I'm running out of time. I have to make my dessert. People are waiting. Come on. 难道他们要杀羊？Donkey! Oh, thank God. Donkey! Thank God you got it. Donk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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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误会我的意思了。我是在挤羊奶，做我的拿手甜点。覆盆子羊奶冻，我并没有要杀他。商羊的小姐，你可以把羊还给我吗？不好意思，我误会了。啊，你们两个把羊带进去。嗯，六角星形的钻石，哎，是不是你的东西？差一点弄丢这么重要的宝贝，还好你发现了，谢谢。哎，这个戒指它的造型很特殊，这样设计一定有非常特别的意义，对不对？你看得出来它的设计有特别的意义啊？你说说看。戒指上的六角星钻，很像从空中向下看山顶融化的冰雪。冰雪融化表示春天就要来临，如果用人的情感来形容，春天又代表爱情。这个戒指是要送给即将拥有爱情的重要亲友的礼物，它是婚戒，是吗？对，这真是我要送给女儿的婚戒。你有一个很敏锐的设计概念，你是金钱屋檐的客人吧？你叫什么名字？我是伊帅总经理的临时女伴，我叫夏之心，你可以叫我阿心。阿心，原来温暖真的有没有是女神？什么女神？我该去忙了，拿回钱。还是赶快回去吧，免得被天启骂。夏之心，你就不能乖乖听一次话吗？我只是帮厨师抓羊。爱管闲事，你安分一点啦。上来吧，造型师在等你了。换好了没有？好了好了。别动！待会的午宴，
我跟万宝龙执行长 Mr. Giovanni 谈增资合约。这个合约是我父亲生前未完成的心愿，对我来说非常重要。我希望你可以替我拿到这份增资合约。你不是开玩笑吧？我哪有这个本事？执行长是个性情中人，他对于 Summoners 的设计概念相当有兴趣。待会我会给他介绍给你认识，你只要针对他的问题好好回答，让他开心就可以了。可是我……你不是要补偿我吗？你替我拿到这份合约，我就撤销对李光明的告诉，也不再追究韩志毅偷手稿的事情。从此以后，我不再找你麻烦，因为我完全脱离关系。你说真的吗？只要我拿到合约，你就真的愿意放过我？就这么简单？就这么简单。成功的话，今天会是我们最后一次见面，这不是你一直想要的吗？怎么，你不开心啊？开心开心，这真是个天大的好消息。所以请你表现像名言淑女一点，待会的午宴上你不要做出让我丢脸的事情。知道了，我一定会用尽全力帮你拿到合约的，使命必达。今天是我们两个在一起的最后一天，所以请你再忍耐一下吧。仲天启，你这个傻瓜，在你身边我从来不需要忍耐，我唯一要忍耐的就是不能让你知道我对你真正的感情。现在的设计总监欧雅若，不晓得仲总经理来了吗？仲总经理正在客房休息。开始，欢迎光临。好久不见，人家。你好，这边请。好，我是欧雅若，很高兴见到你，凯瑟尔。您就是欧总监，我见过你的 resume， 上面写的你父亲是南极科学家，我在极地研究工作的朋友也很多，不知道您父亲是做哪一方面的研究啊？啊，他从事能源方面的研究，目前专注于太阳能的利用。不过现在南极几乎呈永夜状态，这样也能够研究太阳能吗？因为什么？对不起，因为我工作比较忙，所以不知道他现在是否还在南极，也许他现在在智利撰写报告也说不定。欧总监，专注于工作虽然是一件好事，你这样关心家人也太不用心了。是，整，请欧总监入座。是，欧总监这边请。我是跟众辉打下伊帅王国的传奇女士，三两下就把设计总监弄得下不了台。直觉他像隐瞒着什么，是吗？谁没有隐瞒过什么？难道你从来没有隐瞒过任何东西？开玩笑的，别紧张。
天气不错哦。哇，这么多人啊！有什么好喝的啊？宋总经理这边请。干嘛？谁规定我不能来啊？你真的把他带来？难道你真的让Mr. Giovanni知道你有个缪斯女神吗？我只是有备无患。今天是我们拿到合约最后的机会，我想让Giovanni看到我们医学院的诚意。诚意？要是让他知道你的缪斯女神是个诈欺犯，他会怎么看待我们？你不觉得这种事情说出去很丢脸吗？你到底是在意他设计出来的？还是在意夏之星这个人？难道在你眼里做错事又没有机会吗？那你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我为了这个案子整个晚上没有睡觉，结果现在看到你带他来，你有没有想过我情何以堪？雅若，我真的是为了曾志案才带他来的，而且我已经跟他谈好条件，如果他帮我拿到曾志合约，我就会撤销访华的告诉。从今以后，我们再也不会有任何的关系。所以他今天将是最后一次出现在我生命之中。还能再相信你吗？我警告你再多次，你就是不听。好，你就牢牢地看他。万一出了什么问题，搞砸了合约，你就看着办好了。今天看起来还蛮吓人是吧？还蛮让人想把你直接带走的。哦，哎呦，又来了，能不能正经一点啊？好啊，我刚刚打算做一件非常正经的事，我要当着所有人的面前揭发伊莎的 Sumners 是偷你的设计。可你看好戏吧。千万不可以！为什么不可以？你这样会害我，永远没有办法离开仲天齐。我已经答应他了，只要今天帮他把这个曾资案的合约搞定，然后我们就可以切八段了。所以你打算把你的权利让给仲天齐，让他一辈子冤枉你是个小偷？韩志毅，这是我最后一次补偿他的机会，你一定要帮我，拜托了。Welcome to my party. Mr. Giovanni, nice to meet you. Auntie, 好久不见啦！你不是刚刚那个厨师吗？芬兰的缪斯，美丽而性小姐。Mr. Giovanni, 你认识这位小姐啊？当然认识啊。啊，Mr. Giovanni, 给你介绍我们医学院设计总监 Aaron。很高兴你认识你 ，Mr. Giovanni。Mr. Giovanni， 这是我带领伊莎的设计团队特地为了 Mumbai 提出了一批新的案子，请您过目一下。Arrow， no work please， 向我们轻松一点。今天我为大家准备了一些拿手菜，来给大家品尝的。覆盆子羊奶冻，
先给大家尝尝啦。哇，好精致的钻戒哦！这个钻戒是今年 Mondlian 这一季的手工限量商品，也是 Mr. Giovanni 特地操刀设计的。他今天特别带来这里给大家鉴赏一下。原来这是老外自己设计的作品啊 ！Arrow， 你是 eShine 设计总监，我们有可能成为未来的 partner。请你告诉我，你从这个钻戒中看到了什么？这个戒指是采用最顶级的白钻，最大特色是它的外形，完美的切割成六角星形，是一个价值非凡的顶级商品。这个说法太表面了，你能够说出这个戒指真正的意义吗？刚刚这位阿信小姐一眼就看得出来，戒指代表着真爱降临的意义，而跟戒指上的材质和切割技术一点关系都没有。当我看到了 Sunless， 我曾经对 eShine 有很大的期待， But the product you gave me 给我失望的感觉，就是为什么真挚案一再被搁置的原因。 Vernon， 这位设计总监一定没有参与 Sunless 的设计，对吧？Mr. Giovanni， 何止欧总监没有参与 Sunless 的设计，其实整个 eShine 都没有。Sunless 不是 eShine 的设计吗？这怎么回事？宋总经理，你要不要干脆一点告诉大家 Sunless 的设计到底是从何而来？他说了没有错 ，Sumness 不是 eShine 的设计作品。其实这条手链原本不叫 Sumness， 叫做仲夏夜之星。这个创意来自一对苦苦相恋却不被祝福的情侣。男的职业是个赛车手，女的则是靠仿造饰品为生。不全是仿冒哦，他也有很多自己设计的商品。OK， 这条手链就是由这个女主角设计的，而且是在一次的餐叙当中画在一张卫生纸上。哎，是餐巾纸。要不要由你来说啊？你讲。女主角将这个设计图送给了男主角，然后制成成品，利用两个人的名字命名为仲夏夜之星，这样应该没有错了。不只是这样，其实仲夏夜之星原本的设计还扣着一颗耳钻，这才是设计的重点。耳钻跟手链勘合在一起，就象征男女之间协和的完美关系，但是把耳钻卸下，彼此又是各自独立的个体。就算这对恋人有一天必须要分开，曾经有过对方的记忆也会牢牢刻印在心底，永远不会改变。这就是仲夏夜之星原始设计的精神意义。Mr. Giovanni， 之前我说的不错吧？ Sunless 的设计背后果真有个动人的爱情故事。 Bravo， 中前期韩家之星，仲夏夜之星，我喜欢这个动人的故事。Vernon 能够诚实地说出这个真正设计来源，他的坦率其实让我又有了信心。Catherine， 我想这个真正合约可以就这么决定了。钟天琪，原来你心里还是在乎夏之星。Vernon， 要请你描述女生跳一支舞啊。谢谢。大警戒的表现值得你展现绅士风度啊。去吧。
我也想邀请阿星跳支舞，你介意吗？她是我今天的女伴，如果我坚持要邀请她呢？韩之颖，你今天来这里是故意来针对我的吗？你说对了，自从我开始知道有你存在，我就很讨厌你。阿星，我跟他选一个吧。嘿，两位绅士，中式雅静一位淑女，来中学地德州，这个可是会引起一场盛世所夺。说绝奏太严重了。宋经理，不如我们来比一场赛，看看谁可以跟阿星跳舞如何？韩志颖，你别闹了，他不会想跟我跳舞的。既然这样，那我就不客气喽，就来场秀看如何？今日的修恨是一场抵住50万，台面的筹码一个10万元，加注没有上限，甚至可以赢得赌金，而且可以获得跟夏之星小姐共同跳一支舞的权利。今天这场赌局我加注一把，如果志英赢了，天琪答应我把一善的代言还给他。为了公平起见，如果我输了，我就形影消失在你们面前，怎样？发牌。哇哦，开始是我占的上风，看来 Muse 女神今天是属于我的。那我今天应该大方一点，50万，这点小钱对仲总经理应该是小 case 吧？跟下100万，你跟吗？我跟你100万，再加100万，一共是200万。是好不好？雄性动物之间的斗争，除非有一方先认输逃跑，不然一定要战到你死我活为止。发牌。这一局你是安佩，而我呢，有可能是同花顺。有可能是 nothing， 那就要看我的幸运女神眷顾哪一方了。阿星，我的幸运女神，给我一个幸运之吻吧。你愿意当我的幸运女神，给我一个幸运之吻吧。
谭志毅，以我的实力，你拿什么跟我拼呢？我下500万。天琪，冷静一点。就这样啊，一点都不刺激。我赌我桌上全部的筹码，加上我手上的基金、股票、不动产，我这一辈子努力奋斗来的成果，我全输了。就赌你众家最在乎的一帅总经理的位置。是在吃醋吧？若是一支舞，我没有想太大兴趣。750万的赌金，我明天会让你付。太幸运了，一只舞竟然就燃那么高。韩静，你疯了你！你怎么可以拿自己所有的一切来当赌注呢？你，气死！我本来就一无所有，就算输了，不过是回街头流浪过日子嘛。不过看到仲天琪认输，还真的蛮过瘾的。不，我的幸运女神，我们出去好好的跳支舞吧。看看你这个 Cinderella， 明明不属于这个世界，却还来这里受苦。今天我所做的一切都是有代价的。我刚刚替自己赢了一张远离仲天琪的单程车票。我不这么认为。我一直到刚刚才发现，原来你在仲天琪的心中有多么的重要。我看你跟他应该是没完没了吧。恭喜你啊，你终于完成你父亲的遗愿了。只是没想到帮你拿到合约的竟然是害死天俊的凶手。伯父如果地下有知，不知道作何感想。你一定要这样咄咄逼人吗？你知道你这个样子有时候会让人家喘不过气来。我跟他怎么可能没完没了？都说今天是我跟他见面的最后一天了。那这一支舞应该让给仲天琪哦。给你们一个机会，好好的道别吧。嘿，交换一下。
试着自己，呼吸加速不安的情绪，是你熟悉的声音，心跳的频率。难道最后一支舞你都不愿意陪我跳吗？韩之颖，你到底要干嘛？没什么，只是想跟你这位从头到尾看起来都不太开心的美女跳支舞。我只是不明白，为什么世界变成这样，欺骗人的人却可以轻易的进来这里，而我的努力就跟白费了一样。这不公平，这不叫不公平，这叫嫉妒。Poor creature。阿星，好好珍惜这个机会吧。你今天很漂亮，漂亮到差点忘了你是夏之星。刚刚在吉巴里面前那段仲夏夜之星十分动人，你的演技果然很高明。我已经做到你要我做的，你答应我的，也请你不要忘记。当然，这支舞结束以后，我们之前的事情一笔勾销。还有一件事，记得把代言合约还给韩志毅。你为什么就非提他不可？难道我们之间就没有什么可以提的吗？得罪你的是我，跟韩志毅一点关系都没有，你干嘛老是针对他？我就是不喜欢他。为什么？你根本都还不认识他。我不喜欢他看你的眼神，不喜欢他挽着你的手，更不喜欢你替他说话。怎么样？不可以吗？你不要这样说，你这样会让我以为你还在意我。像一颗千里外的星，你别妄想了。我怎么还会在意你？等一下舞会结束以后，我会派人送你回去的。再见。哎，只是分开收藏。啊，就这样结束？明明想好好说再见的。像流星耀眼，却会追梦。钟天齐。已经决定放了手了，就不要再留恋吧。不可飞翔，遥不可及的远方，遥远的星光只能凝望。对不起。party 可真是热闹哎！对啊，那个小姐啊，可真是出尽风头了。珠宝公司老板跟大明星为了她厮杀对决，哼，好令人羡慕。一只满身黑的乌鸦也想混进凤凰巢，我一定要让所有的人知道真相。期待的结果吗？为什么心还是觉得好痛？这就是你接近天启的手段吧？利用你是 Sumner 设计者的身份，
说几句话让老外开心，好成为天启眼中的大功臣，然后顺理成章的跟他复合，这就是你的目的吧？我今天来帮天启，只是单纯的帮他完成伯父长久以来的心愿而已。哼，一个坐过牢的诈欺犯，一个不断骗人的骗子，还故意挑起两个男人之间的对抗，夏之星啊，你的手段也未免太卑鄙了吧？你以为我会眼睁睁看着你出现，然后让你继续偷搞天齐吗？我并没有要跟你抢天齐，你不需要对自己这么没有自信心。我不在乎你对我的负面评价，我只希望你未来好好的爱天齐，带给他快乐。如果你愿意这么做，我会很感激你的。会继续吧。等一下，这个关键是 Mr. Giovanni 特意为他女儿设计的，如果不见的话会是一个遗憾。发生什么事了？ Mr. Giovanni 自己设计的戒指不见了。怎么会？就是他，就是他撞到我的，所以戒指就不见了。不是我拿的，我害你托盘掉了才扶你一把，真的不是我拿的哦。戒指可能是他不小心弄丢的，这件事情到此为止。不，请听我说，今天这个私人宴会上来的大多数都是伊晒的人，而且身份尊贵，所以我不希望伊晒的人落人口实。夏之星小姐，为了不影响两家公司的情谊，所以我提议收身。谁是清白，谁是无辜的，一下就查清楚了。哎，我怎么觉得你话中有话啊？我韩志英出身不怎么珍贵，从小死人妈妈也富不祥，我更不是医院的人，所以照你这么说，我的嫌疑最大喽。我只偷戒指的人当然不会是你，应当是另有其人吧。我知道你们之中有人认为是我拿走戒指，要搜就搜，我才不怕。小心。最有理由偷戒指的人就是你，因为你不止坐过牢，你还是个诈欺犯，现在人赃俱获，你怎么解释？说够了没有？待在这种令人窒息的地方，比绑了十条领带还难过。恭喜你们小人胜利。阿青，我们走。戒指是我拿的。Tell me something I don't know. Call me on the phone.
掩饰着自己，呼吸加速不安的情绪。刚刚吉巴尼说，这枚戒指代表真爱降临，我听了十分感动。每一样美好的东西，都因为背后的含义而更吸引人，所以我私自拿走这枚戒指，想要送给我的缪斯女神。没想到造成这么大的骚动。阿星，让你受委屈了，请你谅解，我只是为了制造一点情侣间意外的惊喜。原来如此，爱的力量真伟大。我也绝对不会是这位可爱的小姐多的，因为在宴会还没开始以前，她就已经捡到这个戒指，而且戒指还给我。Mr. Giovanni， 真的很抱歉，我没有知会你就把戒指拿走，希望你原谅我这么鲁莽。没关系，热情让人冲动，也带给人很多的想象力。很荣幸我的司机让你有这样的动力。这个戒指送给你，我祝福你和你的缪斯。谢谢你 ，Mr. Giovanni。等等，这个戒指本来是我女儿霍眼睛的交换信物。我相信你拿走这个戒指，一定有特别的用意啊。你是不是也想阿信小姐求婚呢？能够看到你们的真爱，我非常高兴。但这就是一个简单的求婚了。把你的缪斯带上镜子来。快啊！只有这样做，才可以让你偷戒指的事情和平落幕。你还是不相信我？天启，不可以！天启，是大女的，这都是你惹出来的结果。我知道戒指是你拿的。答应我的求婚。不要！太棒了，你们决定在一起。我希望在我们合作案里面，一定要有阿信小姐的传说。我很期待你们夫妻能够再精湛令人惊艳的作品。爱挂在心上，满天的星光，就算给我一千个愿望。六角星钻失窃是你栽赃给夏之星的。你怎么会这么残忍啊？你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那你们想过夏之星的感受？那你现在打算要娶夏之星吗？我还有其他选择。阿星，今天跟仲天琪切八段之后，你可以考虑投入我的怀抱。我跟我前女友怎么样，不关你的事吧。只要她需要我，我会不顾一切把她带离你的世界，你懂吗？400万够不够？你就要答应维持扮演我的妻子，到艺炫设计部上班，这支票就是你的。还是你担心你会再次爱上我？我们的结婚契约就从现在开始算起了。不只是这样，这3个月你要住在我家。住在你家又怎样？你是不是想要我当你的床伴女佣？那些乱七八糟的附带条件，我通通不答应。原来我从没忘记过你，原来这个就是你把我忘了一干二净的方法。欢迎你加入设计部。如果明天
一早，夏之星可以找到 Casimir Sapphire， 大家就支持总经理的决定。听清楚了吗？我故意把他的订婚戒指丢到电梯间里，你都没有看到他那个样子，多狼狈。你要是敢再欺负夏之星，下次泼到你身上就是硫酸。完蛋了，真的爱上他了。我从来没有看过你会对一个女孩子这么认真的。完蛋，完蛋了。身为一帅的总经理，考你一个基本常识，有一种原料叫克斯。Cashmere Sapphire， 1887年就已经停产了。韩志怡的身份一定认识很多权贵名流，其中说不定有人有克什米尔蓝宝石，我去问他看看。夏之信，如果你真的这么想要 Cashmere Sapphire， 今天晚上到这间温泉会馆来找我，看你愿意用什么东西来交换这一颗已经找不到的宝石。像一颗千里外的星。会说谎，只是分开收藏。我等候的远方，总是失望。像流星摇曳，却会坠亡。你的爱的力量如何飞翔？遥不可及的远方，遥远的星光只能凝望，你是否一样会把